石家庄粉丝就一个要求，再开10年。这台06年的奔驰 S350，虽然身披华丽外观，但内部早已不同往日。今天浩哥就来给你分享一下这台车的发动机是如何进行修复的。我们放眼望去，我们现在桌上放的是这台发动机部分的一个需要更换的配件。那其实这台车当时找到浩哥的时候，异响特别严重。那有2个原因造成，第一呢就是发电机损坏特别厉害，第二呢就是这个打气泵。但是呢，当时呢也是能用，只不过噪音特别大，所以说浩哥就给这个小兄弟安排了一个打气泵的总成。那其实呢，这台车还有几个问题呢。第一呢，就是发动机漏油比较严重，这个异响比较严重。再就是说，整个的这个动力呢，感觉没有劲儿。这辆车辆经过浩哥团队的这个检测和试车，发现这个异响呢，只是集中在打气泵啊、皮带啊，包括压缩机啊，还有这个发电机这种外围附件上。我们通过内窥镜去看这台发动机，它整个的这个缸里边的这种敲缸情况、磨损情况还是不大的，因为这台车前期也做过大修。所以说主要是外围的这些异响造成的。那同时呢，漏油比较严重，漏水严重的原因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是因为铺林轴这个电磁阀当时换的应该是一个小品牌的，一共是4个电磁阀换了3个，但是3个全漏。你包括后边的这个尾气这个盖板也是一样，铺林轴这个后边的这几个大盖板都是存在漏油的情况。这个地方漏油以后，它都滴到这个排气管上了。所以说只要一漏油，一滴到排气管上以后，这个油气就会蒸发。一蒸发以后，我们一打开空调，特别打开外循环的时候，整个的这个油气味啊，这个机油味道就传到我们驾驶舱里边了，感觉特别差。这也是当年100多万的奔驰 S 啊，但是这个整个的驾乘体验和我们车里边的驾驶人员包括乘坐人员的体验是很差的。那所以说这台车前期就是前面漏的超级严重，我们师傅花了大约2天的时间才把这个发动机清出来以后，能看到它原有的模样了。这台车还有个问题，方向机漏油，我们也进行了一个整备，没有去更换，因为更换的成本太高了，所以说我们把这个方向机里边油封啊、这个内外球头啊都进行了一个更换。你包括这台车前期的这个整个的这个机脚垫已经是失去了减震作用了，一点作用都没有了，因为已经分离了嘛。所以说我更换了这个机脚垫。我们又回到这桌配件上，发动机部分能换原厂的一定是换原厂的，因为这个地方整备是不容易，而且呢，这个发动机部分对这种配件的要求比较高，所以说我基本上安排的都是原厂的。我觉得我作为一个专业的整备机构，我们就要给大家提供这种全方面的这种方案，不是说浩哥认为需要换原厂的就必须全换原厂，包括有些地方该换原厂的，我一定要据理力争的给你说你要换原厂的。有些地方有可能车主不懂，说浩哥我看了很多攻略，一定要换什么牌子，一定要怎么去整备。我说不用，等等。还可以再用。我一直在说，我说做整备真的是换的配件这么多，这个车友有懂的，但是大部分人不懂的。我一直在强调，我说这是一个良心活。这个配件我到底换的什么配件，到底能用多久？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专业的从业者心里都有一杆秤。所以说浩哥一直给很多车友就说，我说大家选择了浩哥就是相信浩哥，浩哥一定把大家的车当成自己的车。我自己的车怎么去修，我就大家的车就怎么去修；我自己的车怎么去搭配，大家的车就怎么去搭配。我觉得这才是老奔驰的品牌的这个立足的根本，这也是我们企业文化所渗透的，不骗人、不贪心、不夸大、负责任。所以说，这才是我们老奔驰成立的初心，也是我们老奔驰所有员工一直秉承的一个做事的原则和体现。这台车的发动机漏油异响问题修复完毕后，就要开始装车了。屏幕前的粉丝朋友们，你的发动机有没有漏油异响问题？可以说出你的需求，浩哥会为你一一解答。